结果。那我们可以先看一下，因为我们气象局发展降水机预报的年限不是很长，我们大概是从民国，但是2006年才开始啊。那所以时间不是很长。那美国他们发布的时间非常久的，这是根据它过去的2个应许相对于来讲，大概就是我们的50毫米，可以接近50毫米的降雨量。我们可以看到它从1969年之后到2011年。我们看红线的这部分，这是第一天的第一天的，因为我们现在气象局也是大概做1天之内的24小时之内的这个累积雨量。那我们可以看到刚开始所谓的这个就是stress score， 就是刚才提到交集手上面早期只有0.06，所以你可以知道非常少。虽然可以看到在过去几年上来讲，虽然每年都会有一些差异性的变化高高低低起伏，长期趋势是在进步，但是你可以看到它的进步的部分，目前得分的 stress score 大概是只有在接近0.2左右。这是指针对大雨而已还没有到我们气象上讲的大豪雨到超大豪雨这是大雨部分，大概只有在0.2的能力范围。那气象局刚才知道，我们是主要从2006年发布，那之前我们有做一些测试那正式发布是在2006年到现在。那我们是把这刚才发生的那2段，我们把它，因为我们要跟美国在同样做比较，我们是比较大概一样是累积24小时的降雨量，50毫米的降雨量跟它2英寸的话，大概是绿色这条线，可以看到在2006年到现在，大概也是在0.2到0.25左右附近在那边震荡每年有好报有难报的时候都有可能所以你可以看到说，目前对于降雨预报能力，在豪雨的部分、大雨的部分，当然是只有这样子。那如果在更大的雨量来讲的话呢，相对数值是比较低的。那如果只有针对比较小的雨的话，5毫米的话，可以达到大概是0.4的状况。那刚才提到是大概是50毫米的左右。那如果我们根据不同的，从5毫米、10毫米到50到300毫米。那气象局目前的定义，50是大雨然后超过130是豪雨，200是大豪雨，然后到超过350就是超大豪雨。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接近200到大豪雨的时候呢，我们看这个这个绿色这条线，这个是因为前面这个是每12小时，这个是把这个2段加起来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在50毫米的时候呢，大概是接近。平均长，我们那么多年下来，平均大概接近0.2，可是到了200毫米的时候呢，它已经降到0.15，甚至到300毫米的时候呢，只有到0.1。所以也就是这个趋势是告诉你，雨量越大，它的预报的准确率是越低，它是一直在下降的。所以要报这种所谓的大豪雨跟超大豪雨，其实预报能力来讲是更加的困难。所以可以看到这个趋势从5毫米一直到300毫米，它的准确率是逐渐是在下降。所以降雨预报来看的话呢，其实困难度目前来讲，现阶段还是非常高的。那我们根据每一年的校验来看的话呢，我们有发现是在2007年跟2008年这2年表现比较好。那我们去分析它说，为什么这2年的分数稍微比较高，主要是跟2007年是因为它的比较降水事件比较多那在2008年主要是台风的分数，使得整个分数比较拉高的现象。那如果看月份来看的话呢，大概从1月份到12月份，可以看到分数比较高的位置呢，主要是就是在台湾的雨季6月到10月这段时间，那也就显示说有比较强的降雨事件，比如说像梅雨季节的锋面降雨或者西南气流降雨，这种比较有大中弯直落系统的，或者是有台风影响的时候呢，相对的它的分数会比较好一点。那我们来看一下一些个案像这是南马路台风，基本上这是在去年的这个一个个案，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气象，如果我们光看这个 pattern 来讲，这个是我们官方预报的图，大概是长得这个样子，实际的降雨的图是长得一直这个样子。所以其实你也可以看到，其实在气象局在这个对于这个台风的掌握的 pattern 是有掌握到。实际我们认为东北部、东部、东南部降雨
实际我预报也是范围都是差不多的，但是呢，可是你看它的得分呢，并不是很好。可以看到，在这个这一段的12小时，50大旅的部分呢，我们掌握的不错，可以 stress score 可以达到0.6，这个单一个案，但是超过100毫米已经没有得分了。所以简直说，我毫旅的部分我已经没有拿到，就是我预报毫旅的区域跟它实际发生毫旅区域，一个是没有达到，它可能12小时没有达到100或150，或者是说我的区域根本是跟它是完全是没有交集的。好，那同样的下一个阶段，同样的50毫米也可以达到0.6、0.7，这个台风个案我可以拿在大旅部分我掌握的还不错，0.6、0.7算是很高的，拿到毫旅的部分可以达到0.4，到150就降到0.1了，所以即使我现在对于整个台风影响的期间的时候呢，我的 pattern 我掌握的不错，我认为是哪些区域是在下大雨，哪些区域是比较容易有发生大雨或豪雨的机会，预报中心是可以提供这样的资讯，预报员可以研判出来，但是你要真的精确到说这个大豪雨、超大雨发生在这个乡镇、这个县市的哪一个乡镇、哪一个区域，现在困难度还是非常的高。那泰利台风这个不是每个台风我都那么报的这么好。那这个是今年的泰利台风，泰利台风是从我们海峡过来伴随，刚好是前一个6月10号有一个西南气流很明显的降雨之后呢，泰利台风伴着西南风的影响啊。那我们预报员，这是我们主官方发布出的尽量降雨预报，它是实际的降雨预报，可以看出来我们对于北部、中部以北的，还有东北部地区东部的雨量都有高估的现象。那像这个个案呢，对于大雨的话，刚才那个台风可以达到0.6、0.7接近0.7的 stress score， 这个只有0.1，然后再下一个个案也是只有0.4到0.5，所以并不是说我们每个台风都可以掌握到有那么高的得分了。那今年的苏拉台风，是从我们东北部上面这样过来，然后打个转着出去的。那可以看到，其实 pattern 我觉得掌握算是还不错的啊。基本上大家认为北边、东北边是比较大，然后再来一个中部山区，有一个大值，所以整个 pattern 掌握的算是还蛮好的。所以在大雨的部分呢，它得到了大概0.8，这边下面的时段也得到0.7，但是你如果说要增加更高的雨量，150毫米，因为这是12小时150，你可以把它相对延伸到是已经到大豪雨到超大豪雨等级的降雨量了哈。这时候大概只有0.2左右的能力而已啊。这是苏拉台风。那如果说要看更高的，刚才是到那个，那如果说看更高的雨量的话，大概准确度就更低了。所以在雨量预报上，困难度很。那像这个天明台风，差异性就很大了因为我们预估是从东边那边过来，所以预报员这边的雨量都认为比较多，但是实际的降雨量非常少，所以这个得分是非常差的。所以并不是说每个台风的个案，我们都可以有很精准的提供这样的准确的预报。那我们也针对过去几个，我们气象局有针对一些台风做一些路径的分类。那我们针对从2003年到2011年，我们把几个发警报的台风把它列出来，那属于哪些路径？我们发现路径2跟3的路径，就从我们北部陆地跟中部陆地通过的这2条路径是比较多的个案，所以我们就把它这2个路径抽出来，跟其他的路径来做比较。发现是我们对于这样的路径的掌握的雨量预报的能力呢，相对是比其他路径来的比较好一点。那刚才提到，我们对于比较好的台风个案，我们可能有比较好的掌握，但是对于午后对流呢，掌握能力就比较差了因为午后的对流它是比较随机性的，然后它的范围也比较小，所以很可能呢，每天发展的位置是不一样，所以你要精确的掌握说这个午后对流，其实 pattern 这个个案还算是 pattern 有类似，我认为这边有，但是可能是量子差很多。然后这边呢，我认为发生的区域在比较靠山区，它是比较靠市区所以这个个案的分数其实都不是很高。那同样梅雨的话，变异性也比较大，有时候很好现在有时候差异性就很大。这也是另外一个梅雨的个案，像这个梅雨的个案就差得非常大。所以针对梅雨的个案的话呢，相对的预报的准确度就没有像台风的这么好了。
那西南气流，因为西南气流是一个比较大的中观尺度的系统，它带来比较多的降水量，所以相对的，我们对于西南气流掌握度，这是今年就是6月10号到11号，中南部地区有那种超大号，连续3天都最高的雨量都有达到500毫米的降雨量。那这个个案也掌握的算还是不错，100的话呢，大概还可以达到0.5，这边0.4左右。所以刚刚现在听我提到大概0.42、0.3、0.4，我们都已经觉得已经算是预报的很好了。但是如果对一般民众来讲，交集处理年级只有0.2、0.3、0.4，可能在一般的民众上是比较难接受，因为他们这样的准确对他来操作来运作来讲还是非常的困难的。但是目前来讲，就是气象局对于降水的预报呢也很可惜。目前的世界上的科技的技术，目前当然是只有这样。那对于冬季的降雨的话呢，我们刚才提到说，我们可以看1年来讲，大概比较好都还是在汛期6月到梅雨到台风的地方。它冬季的降雨掌握汛来讲，相对也会比较差。